大家早安。那我们早上有2台车要处理，一台是 Toyota Previa 的方向机小齿轮因为有异音，所以车主特地过来请我们帮他处理一下。那另外一台是 Toyota Vios 的，因为早上天气变冷了，发动不了，所以刚出去救援，请回来。那我们现场来看一下这台 Vios 的状况如何，来跟大家特别介绍一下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数据。那目前的数据是寿命剩7%，那内阻值是8.07，另外在150cc， 那代表电瓶损坏了，所以我们准备更换电瓶。首先我们先准备不断电的设施。那准备帮这台Vios的做电瓶的更换，那我们选择韩国的电池，准备更换，电瓶更换完成。那我们检测一下发电机的状况，目前发电机的状况是正常的，最低跟最高值都有超过13。那这是我们更换下来的电瓶，我们更换的电瓶它是保护13个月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另外我们检查一下电瓶的状况，那寿命是100%。之后我们透过专用电脑检查一下它的故障码以及历史故障码的状况。那如果有故障码，我们需要做清除故障码的动作。那这边有故障码，我们清除看看。那系统恢复正常，完工。我们看这一台 Toyota Previa 的，因为方向机柱的声音，我们准备拆装方向机柱小齿轮。那这边的工具我们都已经清洗过了，那使用一些小工具，强力风枪，还有一些扳手，小型的咖喱，另外还有内视镜，还有电灯。那我们准备施工，各位粉丝，那远爸又准备要开始来训练远爸的高档优了。那首先我们先拆装以下的内饰板，这边拆下来。拆一下扣子，那出风口这边要拿下来。之后我们准备拆装马达，那开始远爸训练我的腰了。先这边整理一下，我们准备躺下。哎呀，那我们准备拆装马达，大家看啊，远爸就是这样平常训练自己的腰的。那这边也特别一提的是说，因为我们身为一个技术者，有时候在车底下会用各种姿势来拆装零件，那有可能会有职业伤害。所以你看，远爸都会常去爬山。那为什么爬山呢？因为爬山可以走路，也可以训练你的肌肉，避免你的身上出问题的时候那边痛那边痛。那因为我们这边的问题都是救急了，所以需要透过一些比较持久的运动来舒缓我们的肌肉。那拆装马达的最重要的部分是你的手腕要有力。那因为手腕在这种要出很大的力气的情况下很容易受伤，所以远爸有腕隧道，我师傅就有网球手啊，那这些问题都是一个修车者的职业病。那我们2个腰也都不好，所以这边也是要请各位客户体谅一下，因为有些伤害是已经造成了，所以我们在施工上会有一定的难度。那一样提供给大家参考的。我们方向机小齿轮拆下来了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状况。这边已经损坏了，这边都损坏了。那我们更换新品，小齿轮更换前，我们先使用内视镜观察一下里面的状况，因为里面有很多屑屑，这边都要先清除。那我们使用高压风枪进行清洁。清洁完成之后，我们再透过内显像仪看一下里面的状况是否清洁干净。好，看一下，里面都干净了。之后我们再更换新品，那这是新的，这齿轮是好的，那这是损坏的，我们准备更换。小齿轮更换完成后，我们组装马达，它这边有2只固定螺丝，我们要把它锁上。那现在开始安装这2只12的螺丝。以上的施工步骤是我们针对这台 Toyota Previa 以及 Toyota Vios 电瓶更换、方向机柱小齿轮更换的步骤细节。大家看了如果有不懂的地方或是想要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，想了解让远爸来告诉你哦。